可以参考那个云端白板上面的数学函数上面，这边就有啊，那个乐透彩啊，那这个做完之后我们后面会延伸，就是叫大乐透的历史资料下载，啊，两者之间其实有一定的关联性的哦，所以这个我们慢慢再来看。那第一个的话，我希望做出来结果，也许就长这样。这个几率的话呢，是1万万分之除以这个是分母分子，前面是243，那是长这样，我可以相对的比较不会是小数点，小数点看起来其实会相对的，因为小数点数太多了，所以看起来其实眼睛蛮花的。那如果我希望啊，很容易让人家一目了然的话，有没有办法把它做成类似像这样子1万当分母245当分子，类似像这样的格式，啊，这边也是一样啊，这个是两个相加合计，最后做排名。那排名之后的话，帮我把那个就是这里面的前七名的排名，那前七名当然你做完排名之后的话，你可以把第七名有没有？第七名对应到是12号有没有？12号把这个资料呢搬到这边来，啊，底下的话呢可能又是下一个20、21等等的，帮我条列下来。那以前的做法的话，当然要怎么办？怎么比较快一点这当然后面我们再来看啦。如果写成 VBA 的话，像这个我是写一个 VBA 程式，就是一个前七名的程式的话，这个地方该怎么做？基本上这个前七名的话，基本上就跑个回圈嘛，for i 等于第二列有没有？到最下面一列，然后做什么呢？如果它的名次是小于等于七的话，像这个，那就把它同一列的 A 栏的资料帮我把它复制到这个 F 栏的第二列、第三列、第四列，一直往下。那这个对应的程式该如何撰写？如果我刚刚讲完，你也可以把程式写出来那表示你应该 VBA 能力应该有一个基本的程度了。OK 那我们在后面再来看那我们按部就班来看一下第一个如果我今天需要统计刚刚讲的，那怎么做首先呢，第一个我把这个地方游标放这边嘛插入函数。那我刚刚讲过，统计列里面的 COUNTIF 算次数，再除以总共的号码嘛，所以 COUNTIF，然后 range 呢切到这边来。不过特别注意哦，我切这个101年之后的话那它会前面会多一个什么101年的惊叹号，就是哪一个工作表。那我后面的话跟他讲说范围，那以前的做法就是你可能要先选什么，游标点第二，然后向右拉，然后再向下拉，对不对可是你会发现这个动作其实很愚蠢当然我不建议你这样做，但这样 OK。可是，如果以后你的资料非常多的时候，那你会发现你一定会手忙脚乱。所以我建议啦，如果你真的要这样选的话，一定要记一个快速键，叫 Ctrl Shift 向下，先选横向的七个，再 Ctrl Shift 向下不就好了？OK，你就不用管说到底最下面是到哪一列了，反正它向下追踪。尤其那个有时候列数到几万笔的话，或几十万、上百万笔，那你怎么做？向下拉，哇，拉半天。可能拉一整天都还没到底，那不是头痛吗？OK 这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我是建议如果以后你看到这种跨工作表的某一个范围的话，我是建议一律把这个范围呢取一个名称就好了。为什么？因为以后叫那个名称上面的话呢，不要用工作表跟范围的方式去叙述，因为这样叙述方法其实说真的啊，看其实蛮混乱的。那我建议你可以用定义名称的方法那定义名称的方法有什么好处第一个，名称比较容易理解。第二个的话呢，像我们将来这个范围一定要把它锁起来，有没有？一定要把第二的二一定要锁起来，加个钱的符号。J100一定要加个钱的符号，否则的话如果没有锁，你向下填满，有没有？那一定你的那个列号又会增加一号，那就错了。所以我是建议第一个，你这个地方范围可以改成定义名称。那怎么定义名称把它取消一下。首先的话呢，你在做刚刚动作之前请你把101年的这个范围，哪个范围呢？游标先向右选七个号码从 D2 到 J2，然后 Ctrl Shift 向下好了，先把范围选起来。然后呢，慢慢请各位学一个方法，叫把这个范围给它一个名称。所以呢，你必须要把游标移动到Excel 的有没有？这个地方不知道有没有用过，这个叫什么？名称方块。名称方块，我相信应该很多人甚至用都没用过。
OK， 好、哦，你用都没用过的话呢，那我觉得你 Excel 其实根本没有正确的把它使用了，因为这非常的重要。OK， 那也就是你给它一个名称，那名称的话呢，当然我习惯是给它什么101101，哎，比如说101年好了。但特别注意哦，名称哈、哦、在 Excel 里面或在以后程式部分的命名哈、哦，记得哦不能用数字开头，也就是你不能这样，你不要按 Enter 的话，它会出现什么？必须输入什么有效的名称，因为不能用数字啊。那怎么办？没办法，我改一个名称好了，也许叫什么开奖哈、哦，开奖，你看，开奖101好了 ，OK 哈、哦，开奖101 ，OK 好、哦，然后把这个复制一下，因为开奖102也要用 ，OK Enter， 输入完之后呢，请你按 Enter， 好，这个时候呢，以后啊、哦，这个范围就叫这个名称了 ，OK 好、哦。那你将来可以按 F3， 它可以让你存取，待会试给各位看。第二个的话，这个范围嘛，一样呢，102年向右，先选七个号码，然后 Ctrl Shift 向下，把这个上面的名称哦改一下，叫100啊、开奖102好了 ，Enter， OK， 好。那两个范围之后的话，接下来做什么呢？切到统计分析，再做一样的事情啊、哦。那康以武应该最近啊、哦，康以武用到最近使用过的。range 刚刚是要切过去选，对不对？现在不用，按 F3， 它就会跳出什么？哎，名称出来了。也就以后的话，你可以把名称先定义好，然后配合 F3， 就可以怎么样？把名称调用出来了。啊，记得哦，按那个 F3， 啊，这个地方可能要注意一下。你按下 F3 之后的话，它就会跳出这个清单，那你就选的就可以了。所以其实我觉得还蛮方便，选这个范围，点一下。OK， 那未来如果有一个问题啊，假设你按 F3 它不理你怎么办？没关系，你可以自己打开奖101也可以哦，自己打它 OK， 然后 criteria 就什么选一就可以了。你会发现哦，它就自动怎么样帮你把范围带过来了，这个范围带资料啊、哦，一定是一个阵列嘛，所以大括弧，然后就帮你算一下里面一号出现的次数哦，抗着嘛哈、哦，抗着 if 啊、哦，然后17次就回来了 OK， 所以按确定了，所以总共101年哈、哦，开出一号的是17次，那你向它填满的话，它也会次数了。不过我们现在不是要算次数，我们要算几率，所以再除以什么？除以总 total。当然了，你可以在旁边练习一下啊、哦，比如说我可以用什么？用count，刚刚讲那个count函数，统计里面哈、哦，你可以啊count， 哎啊 C 开头的。那这边的话呢，有一个叫 count 了哈、哦，计算范围中包含数字哦 ，OK。那其实底下还有个 count a， 那你想说 count 跟 count a 什么不一样哦？其实哦，最大不一样是什么？ count 哈、哦、是算数字的， count a 呢是不管是不是数字，反正只要有资料，它就算有资料了，它就算一个 ，OK 哈、哦。所以呢，我们用 count 好了，数字嘛，按确定，然后你按这个范围的话，按 F3， 跟他讲说啊，你帮我算一下这个范围里面有几个数字，他回来跟你讲693嘛 ，OK 哈、哦。所以我可以怎么样？把这个规则啊带到这边来，后面怎么样？除以什么？除以，然后 counif 啊、不 count 啊，所以啊，其实你可以把 counif 的公式复制一下，贴到后面来，那把 if 拿掉好了，然后后面加一个后括弧，哎、不就 OK 了吗？除以它总 total， 总共有几个号码，有没有？那当然你向下填满了，不过哈、哦，看起来这小数点太多了，而且哈、哦，看起来其实不那么友善，所以呢，如果我今天希望把它改成1万哈、哦。当分母，次数呢当分子的话，那你可以怎么做？选取它，储存个格式，啊，记得哦，找到什么呢？这边有一个叫分数的格式。那分数的格式的话，你可以看到啦，这边的话当然有那个什么，有没有1万的？1万当分没有，只有以100的，那怎么办？其实啊、哦，以后跟各位讲一下，假如说里面没有你要的格式哦，记得你可以用一个方法，叫什么？自定，这边100对不对哈？啊，你要变1万怎么做？加两个零不就好了 ？OK， 好、哦，所以以后的话，假如没有没关系，自己补一下就好，按确定，向下填满 ，OK 了。好、哦，那102年怎么做？很简单嘛，对，把这个公式哦复制一下，然后呢贴到这边来，把101嘛改102不就好了 ？OK， 因为它名称差一个字而已嘛。所以以后如果103再贴嘛，继续贴嘛 ，OK 哈、哦。那如果你写 VBA 的话那更简单哈、哦。你把它这个名称也许做个阵列啊，这个格式的话呢，把它复制一下啊，把它怎么样？
格式套过来向下填满，然后这个合计的话就把等于什么，你就直接等于这一个加上这一个，两年加在一起打勾向下填满就 OK 了。那排名的话呢，你就可以插入函数用什么统一样统计类里面的那个 rank 点 eq、哦、rank 点 eq 的这个函数，这个、哦、按确定。那它会需要三个参数，第一个你的这个合计结果，第二个的话呢你的范围啊，范围就整个范围，所以游标放这里啊、哦、当然你可以 Ctrl Shift 向下，对吧，第二到第这个43，对不对、哦、那一样啦，如果你按确定、哦、当然向下把它填满会出错，为什么？因为它会自动加一嘛，第三、欸、第二遍你看范围跑掉了，向下你看这个可以，这个一定要改，但是这整个范围不能动，那怎么办？我刚刚讲过了，你可以什么加浅的符号，有没有加浅的符号，这样就 OK， 打个勾，有没有向下填满，那排名呢就全部做完了。不过啦，我刚刚讲过了，你想说老师那是不是这个地方哈，我可不可以把它改成名称就好了，也可以啊，你以后的话你把这个范围改成叫合计嘛，那以后的话按 F3这边合计，这边也合计，这样也是可以哦。哦，比如说什么，这个名称有没有 ？Ctrl C 嘛，哈、哦，啊，底下的范围 ，Ctrl Shift 向下，这个把它取一个名称叫合计，哈、哦，合计 Enter， 好、哦，这个范围就叫合计。好、哦，那我将来如果用 rank 点 eq 的话，我一样哦，这个 number 你就按 F3， 直接给它合计。这个范围呢，也 F3， 也叫合计。按确定，向下填满就好了，不用任何做锁定、哦、不过可能会有同学会常常会问说，老师为什么这边合计，这边也叫合计，那为什么它可以得到对的东西、哦、跟各位讲一下、哦、如果你看一下参数、哦、这个参数是 number， 指的是它只会取一个，也就是如果是它是一个范围、哦、这么多、哦、它只会取什么，它跟它同样一列的第二列，所以它只取第二、哦、因为它只会取一个。那如果它的参数是 REF 或者什么 array 啊 range 的话，如果你给它整个范围，它就把整个范围取回来了、哦、所以最大的差别是在这里、哦、OK， 也就是说它的合计结果在这个范围里面排第几名的意思、哦、那 order 的话我没有加了，为什么？因为 order、哦、如果你假设呢它是说零或省略的话表示递减，意思说啊合计的结果越来越少嘛，那、啊、当然就是我们，所以我刚刚就省略就可以了。除非说你要颠倒，哦，你要排几率低的在上面高，那当然你就这边输入一就可以了。OK 啊，不过它颠倒排序了。OK 哈、哦，所以这部分的话呢，我们按确定，啊向下填满就 OK 了。那定义名称有个好处啦，就是说哈、哦，因为它已经是名称了，所以它的范围不会跑掉，也就是你以后呢就可以忘掉要不要加前符号的。这个需求了 ，OK 哈、哦，所以请各位试一下，把刚刚讲的这部分哦，试着做做看。我刚刚重点回顾一，先把这个范围有没有先选取 ，Ctrl Shift 向下，定义一个名称、哦、啊，这个开讲101，开讲102，再来就是用 conf 来完成啊、哦，然后 count， 最后的话呢，按右键哦，记得储存的格式哦，没有万分之多少，可以你可以用什么分数这个百分之多少来。加两个零就可以了 ，OK 哈、哦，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哈、哦，来画面呢再还给各位哈、哦，把那个乐透彩的这个范例题啊、哦，试着利用哦，我刚刚讲几个重点，第一个定义名称，第二个 conf 啊、哦，第三个用 count 哈、哦，然后第四个的话呢就是用 rank 函数啊、哦，总共大概会有这几个重点啊、哦，请各位试着把刚刚讲的部分哦，把那个排名给算出来。哦、不过算出来之后的话呢、哦、当然呢还会遇到一些问题啊，什么问题、欸、如果下一次、哦、那个资料又变动了，然后我希望呢、下一次资料呢能够、欸、自动又完成一次的话、哦、不用再重来过的话，那当然我有必要把它写成 VBA， 那 VBA 的话呢该怎么做、哦